离开何炅撒贝宁 ，Offer 三迎来新王炸阵容，开播拿霸屏榜首。录制到第三季的令人心动的 Offer 已经算得上是一档老牌的综艺节目了。鹅厂的心动系列综艺，除了这档节目之外，还有心动的信号。这两档节目的共同点就在于让明星成为了观察团的嘉宾，让素人成为了节目的主角。心动的信号向观众呈现的就是这些素人嘉宾的日常相处模式。由于每个人的性格不同，且大部分人都非常优秀，有自己独立的思想，这就是原本陌生的他们住在同一屋檐下，就会自然而然地产生冲突和矛盾，从而增加节目的看点。这种形式的成功在令人心动的 Offer 也再次体现出来。素人嘉宾的真实以及录制节目的状态与明星不同，虽然他们在镜头之下略显拘谨，但是对于很多素人嘉宾来说，录制节目却是他们能够实现自己理想的一次机会。因此在这个过程中也必然会出现很多意料之外的状况。令人心动的 Offer 第三季的节目一如往常，也拿到了不错的口碑评价，尤其是热度表现更是十分亮眼，开播就拿下了霸屏榜首。而这还是在嘉宾阵容大换血以及主题变更的情况下。令人心动的 Offer 第三季究竟好看在哪里，能够备受观众追捧？嘉宾阵容有惊喜有遗憾，陶勇让节目更具权威性。一部分综艺节目录制的时间越长，越无法保证嘉宾阵容的稳定，比如奔跑吧和极限挑战这两档综艺节目，从最开始的跑男团和极限男人帮，到如今跑男团只剩下了三位老成员，极限男人帮也只有王迅一人。阵容大换血带来的负面影响就是一些老粉被劝退，毕竟大部分综艺节目选择明星嘉宾时往往都更倾向于捧新人，至于他们在节目中的表现如何不是重点，仅仅是增加了这些新人的曝光度。令人心动的 Offer 虽然经历了大换血，但是节目效果不减，这也有赖于新王炸阵容的表现足够出色。不过让人遗憾的是，在前两季的节目中，何炅和撒贝宁这对组合十分讨喜，两人皆是主持人出身，也是当之无愧的保送学霸，在保证节目流程稳步推进的情况下，还能够输出更多观点。尽管何炅和撒贝宁的优秀完全不需要经历节目中的实习生阶段，但是作为同领域的翘楚，他们也是同样一步一步从职场小白走到了现在。何炅和撒贝宁两人也是综艺节目的常客，因此在令人心动的 Offer 中，他们已经成为了这档节目不可或缺的两大 MC。 而孟非相较于何炅和撒贝宁的表现来看，就有些相形见绌了。孟非的风格与这档节目的调性相差甚远，看起来不及何炅和撒贝宁专业。但令人意料之外的是，这一季的嘉宾阵容大换血之后，不影响节目的效果，其中很大一部分原因就是来自于主题与嘉宾的契合。由于这一季的主题放在了医学上，因此本就是护理学专业出身的毛不易非常符合节目主题，而医生陶勇也是兼备话题和热度，他从更专业的角度输出观点，也让观众对一些专有名词有了更好的理解。除此之外，还有易立竞、周深、胡海泉，同样能够称得上是王炸阵容。真实的实习生日常节目形式值得推崇。令人心动的 Offer 这档节目之所以火爆，就是因为它有别于以往的综艺。对于游戏竞技类的综艺节目，观众已经审美疲劳，而慢综艺又离不开乡村生活和音乐，反倒是像令人心动的 Offer 这样真实又接地气的节目十分少见。不少综艺节目和平台都被约谈了，就是因为综艺节目的娱乐性太强，没有任何的意义，完全只是让观众看个乐。时间久了，这些综艺节目的同质化越来越严重，反倒是有内容的节目越来越少。令人心动的 Offer 则是聚焦职场，第三季的主题又放在了医学生身上，这也就意味着节目会更加专业，少了几分剧本设定的假，多了几分职场现状的真，而恰好处于这一阶段的观众也更能与这些素人嘉宾产生共鸣。从第三季的节目时长来看，
依旧是在不断增加，为的就是将真实的实习生日常呈现给观众。单单是看着实习生们尽可能地做好工作，即便不是同一种职业，也能够感受到他们的辛苦。不得不说，这样的节目形式才更值得推崇。它不仅是因为噱头和形式吸引观众，而真正凭借着内容出圈，好节目才能持续地收获好口碑和高热度。